兄弟们，锂电池维修很简单的，只要把这条视频看完，你基本上就学会了。首先，我们要修锂电池，组装锂电池，那么我们要了解锂电池的一些基本的原理。那常规锂电池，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就是我们电动工具上用的，那么有电钻3串，手电钻4串啊，然后正常的平推款。有 A3 款、牧田款、大益、东城这些插脚，那个不管事，我们要了解到锂电池的原理啊。那么3串就是3个电池串联啊，4串串联，5串也叫串联。那这个叫10节电池，也叫10串电池，它叫做5串。兄弟们看出来，一两并，5串一并就是5节电池。这个10节电池呢，我们叫做5个电池串联，然后呢。这5个加5个电池呢是并联，那么如果15节叫做5串3并啊，如果是20节叫做5串4并，还有一种就是10串1并叫做36伏或者是叫做42伏的。那么这个锂电池我们很多客户有的时候会很困扰，有些叫18伏，有些叫20伏，有些又叫21伏，那么还有一些很变态的乱叫，什么168违法、88违法、288违法、18008违法，这些都是虚头巴脑的东西，忽悠人的。兄弟们，我们了解好，所有电池，我们锂电池3元的锂电池它低压正常在3.7伏，高压充满电理想状态呢是4.2伏单节电芯然后我们要了解保护板的构造，那么我们要学会看保护板，保护板也很简单。如果是5串电池的，来兄弟们看一下，首先我们找到它一个总正整负，那么 B 负代表它是一个负极，这个末端这个位置 B 加代表它的一个总正。那么有些保护板是这边是正极，这边是负极，兄弟们这个是需要注意的。所以说我们组装锂电池、维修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学会第一步看保护板标识然后 B 负到 B1、B2、B3、B4、B5 到 B 正，这个就是一个5串的，不管是多少节，哪怕是它100节、30节也好，它都是一个5串，所以叫做5串的这个锂电池套件也叫锂电池的这个基本原理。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常规叫做牧田40伏的，它就是10个电池串联组成40伏这是一个基本原理。然后了解到这些原理以后，我们再来说下面的。正常要想修得好一点，那数字万用表那是最基本的一个配置你得量它的电压，然后内阻仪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去量出电池的性能，就是我们量它的电压的时候，它只能量出来它的电压是否一致，有的时候充满电它是电压一模一样一致的，但是会出现一个虚电的话，我们要通过内阻仪，这就是个内阻仪，然后量每串左右这么一搭，出现一个电压，出现一个内阻，所以说我们基本上要电压一致的情况下，要内阻一致，那才可以。很多兄弟说我的电压没有问题，为什么电池不耐用？实际上是你的内阻大了。好的电动工具电芯一般内阻不能超过18，超过18它就不耐用，也不好用。内阻越低，那么我们的锂电池呢越好，它的性能越好。当然我们上期视频也说过了放电倍率的问题，放电倍率越高代表它放电越高，放电越高它功率越大，然后呢它越省电，放电越低倒过来越耗电就是这么个原理。要放电高我们叫做大马拉小车，放电低我们叫做小马拉大车，大家已经了解到了吧？好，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些细节正常的我们就是把电池认好正负极，把它排列好，那么就 OK 了，组装起来非常简单，要的就是一个细心。那么很多兄弟们刚开始做的时候不严谨，就是这些点焊会出现虚焊的话，你量起来表面有电压，但是实际工作当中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用它会断电，那么就是一个虚焊。还有一个细节兄弟们不知道，有的时候忽略的是在这些位置，这些叶片你表面上好像是连接很正常的，但是在实际工作当中它震动特别厉害，尤其是电锤扳手这个位置有的时候会震断掉，然后整个量起来也是正常，有的时候正常，有的时候又不正常，就是这个地方断掉了。那么断掉了我们怎么解决呢？第一，我们底部要垫减震棉，减少它的一个震动，那么它就不容易断叶片。还有一个叫做主动，我们垫泡沫棉叫做被动止震减震垫。第二个就是我们主动增加叶片的厚度，比如说用0.25的叶片给它点上去，那么它厚度高了，是不是不容易断呢？那么还有一些对
这个产品有极致要求的，我们的很多客户啊，他会点上2层，有些0.18点2层，有些直接用0.25，有些21700。我们虽然标配是0.25，有的兄弟们会给他用0.25两层，那么基本上售后就很少。那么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支架，电池芯的支架，像市场上有一款红色的支架，它非常松，非常松，那么也是不合适的，因为松的时候电芯在里面晃的时候，你叶片叠的再厚，它上下晃啊，它还是会断叶片。所以说锂电池的套件选择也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最关键的，我们就是锂电池的保护板。保护板首先要选用它品质稳定啊，里面的元器件稳定，板材稳定啊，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很多兄弟一味的追求便宜，然后会造成很多售后。你要想一块保护板可能相差几毛1块钱，但是对你整个的这个以后的口碑，包括售后人来说，可能是巨大的。做锂电池的兄弟们千万不要去贪便宜，你们要的是，包括我们要做的是，包括聚保姆做的是，基本第一原则要它稳定。稳定的前提下，我们才把这个成本才可以减下来。如果说这个产品不稳定，你电芯再好，保护板啊再差的话啊，那就没有必要，那叫绣花枕头稻草芯。电芯好，但是它售后率高。还有一个就是这些 MOS 的选择，好的电池，我们的芯片 MOS， 芯片是赛威 ，MOS 是创新微，还有一些短路保护，包括我们 PCB 板的选择。PCB 板好的要阻燃板，市场上很多2-3块的兄弟也出来了。为什么有2-3块钱的东西啊？因为大铝市现在的这个做的东西真的是叫垃圾的产品啊，在全世界已经开始出名了。兄弟们刚开始做或者是正在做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不要去炒差的电芯啊，差的电芯是没有口碑的。一旦差，你的产品第一不耐用，第二售后率高，是吧？做好电芯的好处，第一比原厂的耐用啊。我们聚保姆一直给大家强调，要做比原厂大牌的耐用。原厂用2000，咱们就用2600，用3000。原厂21700用4000，我们呢用品牌4500、5000。比原厂的耐用，那么我们做锂电池才有价值。如果你做的是，还不如原厂的，那我觉得没有必要，你直接跟他们去拿就好了。如果说你觉得你成本高，那么你兄弟们去做一些套皮啊。上期我们看到有些兄弟们在做，套皮2000的电芯，实际用放电仪放下来，这个上面写的是2000，放电仪放下来750毫安啊，这种垃圾真的兄弟们不要做，砸自己啊，砸自己的东西千万不要做。然后就是还有很多细节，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就是如果我们顺带把电池饿死的这个情况怎么救一并说完，这个视频非常长，兄弟们耐心听完啊，以后就不会再问我了。然后你也是行业的头部，你也懂整个的这个怎么维修啊。如果电芯饿死了，那么比如说没有别的东西，我们可以用水平仪5伏或者是可叠电源单节5伏，左右一焊给它单独救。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维修，我们很多兄弟会碰到维修，这一串都是好的，唯独这一串有问题。那么现在有个问题了，客户又舍不得换什么？整个的电芯。那么我们优先推荐是整个一起换，因为你单独换2个电芯的话，这一并的话，它的内阻不一致，没有用啊。到时候会压差非常大，用不了几次啊。用的工况厉害的话，有的时候3次它的压差一大，它就不充电，或者它就不耐用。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个很核心的问题，就是内阻啊，就是我们要把它老的内阻量到，比如说是17，比如说18、16。我们如果真的还是想换这2个，那么我们要去配阻，一定要配到这一组电芯基本内阻不要相差到3毫欧，超过3毫欧，它时间长了用还是不好用。还有一个问题，均衡的问题。均衡它固然好，但是兄弟们你忘了啊，做锂电池的初衷是我们的锂电池的选择问题啊，不要本末倒置。你的电芯差，想通过我们的保护板啊，通过均衡让你的这个电池更耐用，不存在的啊。只有差的电芯才会需要均衡，然后均衡它会自耗电啊，非常不好用，而且多一个功能多一个坏。所以说我们兄弟们对于锂电池这一块的认知很多都是有错误的。第一，价格；第二就是我们的产品，然后还有一些均衡的问题。今天兄弟们我在这里一并都跟大家说好了，就是做锂电池不要急于求成，我们一定要耐得住寂寞，把思路定清晰，不要做比原厂差的电芯，那么没有未来。一定要做比原厂好的电芯。
客户收到以后比原厂的耐用，客户会记住你，你叫某某店做了某某的电池很耐用，然后兄弟不错，我也给你一个推荐给客户，然后别的他的工友看到他用的也不错，哎呦你的电池很耐用，他会推荐到你，是不是？如果你做差的，人家一装好，发现一个，我的电池还没有原来买的品牌的耐用，兄弟们，那你已经失败了那样子做不长久。兄弟们，我们是9保姆专业做超越原厂的锂电配套这一块的，所以兄弟们做好一点的，未来会更长久，思路一定要清晰，再清晰。兄弟们，锂电池维修很简单的，只要把这条视频看完，你基本上就学会了。首先我们要修锂电池，组装锂电池，那么我们要了解锂电池的一些基本的原理。那常规锂电池我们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电动工具上用的，那么有电钻3串，手电钻4串然后正常的平推款有 A3 款、牧田款、大益、东城这些插脚，那个不管事，我们要了解到锂电池的原理那么3串就是3个电池串联4串串联，5串也叫串联，那这个叫10节电池，也叫10串电池，它叫做5串。兄弟们看出来，乙两并，5串一并就是5节电池。这个10节电池呢，我们叫做5个电池串联，然后呢，这5个电池呢是并联。那么如果15节叫做5串3并如果是20节叫做5串4并。还有一种就是10串一并，叫做36伏或者是叫做42伏的。那么这个锂电池我们很多客户有的时候会很困扰，有些叫18伏，有些叫20伏，有些又叫21伏，那么还有一些很变态的乱叫，什么168违法，88违法，288违法，18008违法，这些都是虚头巴脑的东西，忽悠人的。兄弟们，我们了解好所有电池，我们锂电池3元的锂电池它低压正常在3.7伏，高压充满电理想状态呢是4.2伏单节电芯然后我们要了解保护板的构造，那么我们要学会看保护板，保护板也很简单。如果是5串电池的，来兄弟们看一下，首先我们找到它一个总正整负，那么 B 负代表它是一个负极，这个末端这个位置 B 加代表它的一个总正。那么有些保护板是这边是正极，这边是负极，兄弟们这个是需要注意的。所以说我们组装锂电池、维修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学会第一步看保护板标识然后 B 负到 B1、B2、B3、B4、B5 到 B 正，这个就是一个5串的，不管是多少节，哪怕是它100节、30节也好，它都是一个5串，所以叫做5串的这个锂电池套件也叫锂电池的这个基本原理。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常规叫做牧田40伏的，它就是10个电池串联组成40伏这是一个基本原理。然后了解到这些原理以后，我们再来说下面的。正常要想修得好一点，那数字万用表那是最基本的一个配置你得量它的电压，然后内阻仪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去量出电池的性能，就是我们量它的电压的时候，它只能量出来它的电压是否一致，有的时候充满电它是电压一模一样一致的，但是会出现一个虚电的话，我们要通过内阻仪，这就是个内阻仪，然后量每串左右这么一搭，出现一个电压，出现一个内阻，所以说我们基本上要电压一致的情况下，要内阻一致，那才可以。很多兄弟说我的电压没有问题，为什么电池不耐用？实际上是你的内阻大了。好的电动工具电芯一般内阻不能超过18，超过18它就不耐用，也不好用。内阻越低，那么我们的锂电池呢越好，它的性能越好。当然我们上期视频也说过了放电倍率的问题，放电倍率越高代表它放电越高，放电越高它功率越大，然后呢它越省电，放电越低倒过来越耗电就是这么个原理。要放电高我们叫做大马拉小车，放电低我们叫做小马拉大车，大家已经了解到了吧？好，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些细节正常的我们就是把电池认好正负极，把它排列好，那么就 OK 了，组装起来非常简单，要的就是一个细心。那么很多兄弟们刚开始做的时候不严谨，就是这些点焊会出现虚焊的话，你量起来表面有电压，但是实际工作当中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用它会断电，那么就是一个虚焊。还有一个细节兄弟们不知道，有的时候忽略的是在这些位置，这些镍片你表面上
啊，好像是连接很正常的，但是在实际工作当中，它震动特别厉害，尤其是电锤扳手这个位置，有的时候会震断掉，然后整个量起来也是正常，有的时候正常，有的时候又不正常，就是这个地方断掉了。那么断掉了，我们怎么解决呢？第一，我们底部要垫减震棉，减少它的一个震动，那么它就不容易断叶片。还有一个叫做主动，我们垫泡沫棉叫做被动止震减震垫。第二个就是我们主动增加叶片的厚度，比如说用0.25的叶片给它点上去，那么它厚度高了，是不是不容易断呢？那么还有一些对这个产品有极致要求的，我们的很多客户啊，他会点上2层，有些0.18点2层，有些直接用0.25，有些21700。我们虽然标配是0.25，有的兄弟们会给他用0.25两层，那么基本上售后就很少。那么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支架，电直芯的支架，像市场上有一款红色的支架，它非常松，非常松，那么也是不合适的，因为松的时候电芯在里面晃的时候，你叶片叠的再厚，它上下晃啊，它还是会断叶片。所以说锂电池的套件选择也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最关键的，我们就是锂电池的保护板。保护板首先要选用它品质稳定啊，里面的元器件稳定，板材稳定啊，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很多兄弟一味的追求便宜，然后会造成很多售后。你要想一块保护板可能相差几毛1块钱，但是对你整个的这个以后的口碑，包括售后人来说，可能是巨大的。做锂电池的兄弟们千万不要去贪便宜，你们要的是，包括我们要做的是，包括聚宝母做的是，基本第一原则要它稳定。稳定的前提下，我们才把这个成本才可以减下来。如果说这个产品不稳定，你电芯再好，保护板啊再差的话啊，那就没有必要，那叫绣花枕头稻草芯。电芯好，但是它售后率高。还有一个就是这些 MOS 的选择，好的电池，我们的芯片 MOS， 芯片是赛威 ，MOS 是创新微，还有一些短路保护，包括我们 PCB 板的选择。PCB 板好的要主燃板，市场上很多2-3块的兄弟也出来了。为什么有2-3块钱的东西啊？因为大铝市现在的这个做的东西真的是叫垃圾的产品啊，在全世界已经开始出名了。兄弟们刚开始做或者是正在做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不要去炒差的电芯啊，差的电芯是没有口碑的。一旦差，你的产品第一不耐用，第二售后率高，是吧？做好电芯的好处，第一比原厂的耐用啊。我们聚宝母一直给大家强调，要做比原厂大牌的耐用。原厂用2000，咱们就用2600，用3000。原厂21700用4000，我们呢用品牌4500、5000。比原厂的耐用，那么我们做锂电池才有价值。如果你做的是，还不如原厂的，那我觉得没有必要，你直接跟他们去拿就好了。如果说你觉得你成本高，那么你兄弟们去做一些套皮啊。上期我们看到有些兄弟们在做，套皮2000的电芯，实际用放电仪放下来，这个上面写的是2000，放电仪放下来750毫安。啊，这种垃圾真的兄弟们不要做，砸自己的东西千万不要做。然后就是还有很多细节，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就是如果我们顺带把电池饿死的这个情况怎么救一并说完，这个视频非常长，兄弟们耐心听完啊，以后就不会再问我了。然后你也是行业的头部，你也懂整个的这个怎么维修啊。如果电芯饿死了，那么比如说没有别的东西，我们可以用水平仪5伏，或者是可叠电源单节5伏，左右一焊给它单独救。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维修，我们很多兄弟会碰到维修，这一串都是好的，唯独这一串有问题。那么现在有个问题了，客户有舍不得换什么？整个的电芯。那么我们优先推荐是整个一起换，因为你单独换2个电芯的话，这一并的话，它的内组不一致，没有用啊。到时候会压差非常大，用不了几次啊。用的工况厉害的话，有的时候3次它的压差一大，它就不充电，或者它就不耐用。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个很核心的问题，就是内组啊，就是我们要把它老的内组量到，比如说是17，比如说18、16。我们如果真的还是想换这2个，那么我们要去配组，一定要配到这一组电芯基本内组不要相差到3毫欧，超过3毫欧，它时间长了用还是不好用。还有一个问题，均衡的问题。均衡它固然好，但是兄弟们你忘了啊，头
做锂电池的初衷是我们的锂电池的选择问题啊，不要本末倒置。你的电芯差，想通过我们的保护板啊，通过均衡让你的这个电池更耐用，不存在的啊。只有差的电芯才会需要均衡，然后均衡它会自耗电啊，非常不好用，而且多一个功能多一个坏。所以说我们兄弟们对于锂电池这一块的认知很多都是有错误的。第一，价格；第二就是我们的产品，然后还有一些均衡的问题。今天兄弟们，我在这里一并都跟大家说好了，就是做锂电池不要急于求成，我们一定要耐得住寂寞，把思路定清晰，不要做比原厂差的电芯，那么没有未来。一定要做比原厂好的电芯。客户收到以后比原厂的耐用，客户会记住你，你叫某某店做了某某的电池很耐用，然后兄弟不错，我也给你一个推荐给客户，然后别的他的工友看到他用的也不错，哎呦你的电池很耐用，他会推荐到你，是不是？如果你做差的，人家一装好，发现一个，我的电池还没有原来买的品牌的耐用，兄弟们，那你已经失败了啊，那样子做不长久。兄弟们，我们是9保姆啊，专业做超越原厂的锂电配套这一块的，所以兄弟们做好一点的，未来会更长久，思路一定要清晰，再清晰。兄弟们，锂电池维修很简单的，只要把这条视频看完，你基本上就学会了。首先，我们要修锂电池，组装锂电池，那么我们要了解锂电池的一些基本的原理。那常规锂电池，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就是我们电动工具上用的，那么有电钻3串，手电钻4串啊，然后正常的平推款。有 A3 款、牧田款、大益、东城这些插脚，那个不管事，我们要了解到锂电池的原理啊。那么3串就是3个电池串联啊，4串串联，5串也叫串联。那这个叫10节电池，也叫10串电池，它叫做5串。兄弟们看出来，一两并，5串一并就是5节电池。这个10节电池呢，我们叫做5个电池串联，然后呢。这5个加5个电池呢是并联，那么如果15节叫做5串3并啊，如果是20节叫做5串4并，还有一种就是10串1并叫做36伏或者是叫做42伏的。那么这个锂电池我们很多客户有的时候会很困扰，有些叫18伏，有些叫20伏，有些又叫21伏，那么还有一些很变态的乱叫，什么168违法、88违法、288违法、18008违法，这些都是虚头巴脑的东西，忽悠人的。兄弟们，我们了解好所有电池，我们锂电池3元的锂电池它低压正常在3.7伏，高压充满电理想状态呢是4.2伏单节电芯然后我们要了解保护板的构造，那么我们要学会看保护板，保护板也很简单。如果是5串电池的，来兄弟们看一下，首先我们找到它一个总正整负，那么 B 负代表它是一个负极，这个末端这个位置 B 加代表它的一个总正。那么有些保护板是这边是正极，这边是负极，兄弟们这个是需要注意的。所以说我们组装锂电池、维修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学会第一步看保护板标识然后 B 负到 B1、B2、B3、B4、B5 到 B 正，这个就是一个5串的，不管是多少节，哪怕是它100节、30节也好，它都是一个5串，所以叫做5串的这个锂电池套件也叫锂电池的这个基本原理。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常规叫做牧田40伏的，它就是10个电池串联组成40伏这是一个基本原理。然后了解到这些原理以后，我们再来说下面的。正常要想修得好一点，那数字万用表那是最基本的一个配置你得量它的电压，然后内阻仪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去量出电池的性能，就是我们量它的电压的时候，它只能量出来它的电压是否一致，有的时候充满电它是电压一模一样一致的，但是会出现一个虚电的话，我们要通过内阻仪，这就是个内阻仪，然后量每串左右这么一搭，出现一个电压，出现一个内阻，所以说我们基本上要电压一致的情况下，要内阻一致，那才可以。很多兄弟说我的电压没有问题，为什么电池不耐用？实际上是你的内阻大了。好的电动工具电芯一般内阻不能超过18，超过18它就不耐用，也不好用。内阻越低，那么我们的锂电池呢越好，它的性能越好。当然我们上期视频也说过了放电倍率的问题，放电倍率越高代表它放电越高，放电越高它功率越大，
然后呢它越省电，放电越低，倒过来越耗电。就是这么个原理。要放电高，我们叫做大马拉小车；放电低，我们叫做小马拉大车。大家已经了解到了吧？好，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些细节啊。正常的，我们就是把电池认好正负极，把它排列好，那么就 OK 了，组装起来非常简单。要的就是一个细心。那么很多兄弟们刚开始做的时候不严谨，就是这些点焊会出现虚焊。虚焊的话，你量起来表面有电压，但是实际工作当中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用它会断电，那么就是一个虚焊。还有一个细节，兄弟们不知道，有的时候忽略的是在这些位置，这些镍片你表面上好像是连接很正常的，但是在实际工作当中它震动特别厉害，尤其是电锤扳手这个位置有的时候会震断掉，然后整个量起来也是正常，有的时候正常，有的时候又不正常，就是这个地方断掉了。那么断掉了我们怎么解决呢？第一，我们底部要垫减震棉，减少它的一个震动，那么它就不容易断镍片。还有一个叫做主动，我们垫泡沫棉叫做被动止震减震垫。第二个就是我们主动增加镍片的厚度，比如说用0.25的镍片给它点上去，那么它厚度高了，是不是不容易断呢？那么还有一些对这个产品有极致要求的，我们的很多客户他会点上2层，有些0.18点2层，有些直接用0.25，有些21700。我们虽然标配是0.25，有的兄弟们会给它用0.25两层，那么基本上售后就很少。那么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支架，电池芯的支架，像市场上有一款红色的支架，它非常松，那么也是不合适的，因为松的时候电芯在里面晃的时候，你镍片叠的再厚，它上下晃它还是会断镍片。所以说锂电池的套件选择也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最关键的，我们就是锂电池的保护板首先要选用它品质稳定里面的元器件稳定，板材稳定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很多兄弟一味的追求便宜，然后会造成很多售后。你要想一块保护板可能相差几毛1块钱，但是对你整个的这个以后的口碑，包括售后来说，可能是巨大的。做锂电池的兄弟们千万不要去贪便宜，你们要的是，包括我们要做的是，包括聚宝母做的是，基本第一原则要它稳定的前提下，我们才把这个成本才可以减下来。如果说这个产品不稳定，你电芯再好，保护板再差的话那就没有必要，那叫绣花枕头稻草芯。电芯好，但是它售后率高。还有一个就是这些 MOS 的选择，好的电池，我们的芯片 MOS， 芯片是赛威 ，MOS 是创新微，还有一些短路保护，包括我们 PCB 板的选择。PCB 板好的要主燃板，市场上很多2-3块的兄弟也出来了。为什么有2-3块钱的东西因为大铝市现在的这个做的东西真的是叫垃圾的产品在全世界已经开始出名了。兄弟们刚开始做或者是正在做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不要去炒差的电芯差的电芯是没有口碑的。一旦差，你的产品第一不耐用，第二售后率高，是吧？做好电芯的好处，第一比原厂的耐用我们聚宝母一直给大家强调，要做比原厂大牌的耐用。原厂用2000，咱们就用2600，用3000。原厂21700用4000，我们呢用品牌4500、5000。比原厂的耐用，那么我们做锂电池才有价值。如果你做的是还不如原厂的，那我觉得没有必要，你直接跟他们去拿就好了。如果说你觉得你成本高，那么你兄弟们去做一些套皮上期我们看到有些兄弟们在做套皮，2000的电芯，实际用放电仪放下来，这个上面写的是2000，放电仪放下来750毫安这种垃圾真的兄弟们不要做，砸自己的东西千万不要做。然后就是还有很多细节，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就是如果我们顺带把电池饿死的这个情况怎么救一并说完。这个视频非常长，兄弟们耐心听完以后就不会再问我了。然后你也是行业的头部，你也懂整个的这个怎么维修如果电芯饿死了，那么比如说没有别的东西，我们可以用水平仪5伏或者是可叠电源单节5伏，左右一焊给它单独救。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维修，我们很多兄弟会碰到维修，这一串都是好的，唯独这一串有问题。那么现在有个问题了，客户有舍不得换什么？整个的电芯。那么我们优先推荐是整个一起换，因为你单独换2个电芯的话，这一并的话，它的内组不一致，没有用
到时候会压差非常大，用不了几次啊。用的工况厉害的话，有的时候3次它的压差一大，它就不充电，或者它就不耐用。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个很核心的问题，就是内阻啊，就是我们要把它老的内阻量到，比如说是17，比如说18、16。我们如果真的还是想换这2个，那么我们要去配阻，一定要配到这一组电芯基本内阻不要相差到3毫欧，超过3毫欧，它时间长了用还是不好用。还有一个问题，均衡的问题。均衡它固然好，但是兄弟们你忘了啊，做锂电池的初衷是我们的锂电池的选择问题啊，不要本末倒置。你的电芯差，想通过我们的保护板啊，通过均衡让你的这个电池更耐用，不存在的啊。只有差的电芯才会需要均衡，然后均衡它会自耗电啊，非常不好用，而且多一个功能多一个坏。所以说我们兄弟们对于锂电池这一块的认知很多都是有错误的。第一，价格；第二就是我们的产品，然后还有一些均衡的问题。今天兄弟们我在这里一并都跟大家说好了，就是做锂电池不要急于求成，我们一定要耐得住寂寞，把思路定清晰，不要做比原厂差的电芯，那么没有未来。一定要做比原厂好的电芯。客户收到以后比原厂的耐用，客户会记住你叫某某店做了某某的电池很耐用，然后兄弟不错，我也给你一个推荐给客户，然后别的他的工友看到他用的也不错，哎呦你的电池很耐用，他会推荐到你，是不是？如果你做差的，人家一装好，发现一个我的电池还没有原来买的品牌的耐用，兄弟们，那你已经失败了啊，那样子做不长久。兄弟们，我们是九保姆啊，专业做超越原厂的锂电配套这一块的，所以兄弟们做好一点的，未来会更长久，思路一定要清晰，再清晰。兄弟们，锂电池维修很简单的，只要把这条视频看完，你基本上就学会了。首先我们要修锂电池，组装锂电池，那么我们要了解锂电池的一些基本的原理。那常规锂电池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就是我们电动工具上用的，那么有电钻3串，手电钻4串啊，然后正常的平推款有 A3 款、木田款、大益、东城这些插脚，那个不管事，我们要了解到锂电池的原理啊。那么3串就是3个电池串联啊，4串串联，5串也叫串联。那这个叫10节电池，也叫10串电池，它叫做5串。兄弟们看出来，乙2并，5串一并就是5节电池。这个10节电池呢，我们叫做5个电池串联。然后呢，这5个电池呢是并联。那么如果15节叫做5串3并啊，如果是20节叫做5串4并。还有一种就是10串一并，叫做36伏或者是叫做42伏的。那么这个锂电池我们很多客户有的时候会很困扰，有些叫18伏，有些叫20伏，有些又叫21伏。那么还有一些很变态的乱叫，什么168违法、88违法、288违法、18008违法，这些都是虚头巴脑的东西，忽悠人的。兄弟们，我们了解好所有电池，我们锂电池3元的锂电池它低压正常在3.7伏，高压充满电理想状态呢是4.2伏单节电芯然后我们要了解保护板的构造，那么我们要学会看保护板，保护板也很简单。如果是5串电池的，来兄弟们看一下，首先我们找到它一个总正整负，那么 B 负代表它是一个负极，这个末端这个位置 B 加代表它的一个总正。那么有些保护板是这边是正极，这边是负极，兄弟们这个是需要注意的。所以说我们组装锂电池、维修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学会第一步看保护板标识然后 B 负到 B1、B2、B3、B4、B5 到 B 正，这个就是一个5串的，不管是多少节，哪怕是它100节、30节也好，它都是一个5串，所以叫做5串的这个锂电池套件也叫锂电池的这个基本原理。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常规叫做木田40伏的，它就是10个电池串联组成40伏这是一个基本原理。然后了解到这些原理以后，我们再来说下面的。正常要想修得好一点，那数字万用表那是最基本的一个配置你得量它的电压，然后内阻仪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去量出电池的性能，就是我们量它的电压的时候，它只能量出来它的电压是否一致。有的时候充满电它是电压一模一样一致的，但是会出现一个虚电的话，我们要通过内阻仪
这就是个内阻仪。然后2每串左右这么一搭，出现一个电压，出现一个内阻。所以说我们基本上要电压一致的情况下，要内阻一致，那才可以。很多兄弟说我的电压没有问题，为什么电池不耐用？实际上是你的内阻大了。好的电动工具电芯一般内阻不能超过18，超过18它就不耐用，也不好用。内阻越低，那么我们的锂电池呢越好，它的性能越好。当然我们上期视频也说过了啊，放电倍率的问题，放电倍率越高，代表它放电越高，放电越高它功率越大，然后呢它越省电，放电越低倒过来越耗电啊，就是这么个原理。要放电高我们叫做大马拉小车，放电低我们叫做小马拉大车，大家已经了解到了吧？好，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些细节啊。正常的我们就是把电池认好正负极，把它排列好，那么就 OK 了，组装起来啊，非常简单，要的就是一个细心。那么很多兄弟们刚开始做的时候啊，不严谨，就是这些点焊会出现虚焊。虚焊的话，你量起来表面有电压，但是实际工作当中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用它会断电，那么就是一个虚焊。还有一个细节兄弟们不知道，有的时候忽略的是在这些位置，这些镍片你表面上啊好像是连接很正常的，但是在实际工作当中它震动特别厉害，尤其是电锤扳手这个位置有的时候会震断掉，然后整个量起来也是正常，有的时候正常，有的时候又不正常，就是这个地方断掉了。那么断掉了我们怎么解决呢？第一，我们底部要垫减震棉，减少它的一个震动，那么它就不容易断镍片。还有一个叫做主动，我们垫泡沫棉叫做被动止震减震垫。第二个就是我们主动增加垫片的厚度，比如说用0.25的镍片给它点上去，那么它厚度高了，是不是不容易断呢？那么还有一些对这个产品有极致要求的，我们的很多客户啊，他会点上2层，有些0.18点2层，有些直接用0.25，有些21700。我们虽然标配是0.25，有的兄弟们会给他用0.25两层，那么基本上售后就很少。那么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支架，电池芯的支架，像市场上有一款红色的支架，它非常松，非常松，那么也是不合适的，因为松的时候电芯在里面晃的时候，你镍片叠的再厚，它上下晃啊，它还是会断镍片。所以说锂电池的套件选择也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最关键的我们就是锂电池的保护板，保护板首先要选用它品质稳定啊，里面的元器件稳定，板材稳定啊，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很多兄弟一味的追求便宜，然后会造成很多售后。你要想一块保护板可能相差几毛1块钱，但是对你整个的这个以后的口碑，包括售后人来说，可能是巨大的。做锂电池的兄弟们千万不要去贪便宜，你们要的是，包括我们要做的是，包括聚宝姆做的是，基本第一原则要它稳定，稳定的前提下，我们才把这个成本才可以减下来。如果说这个产品不稳定，你电芯再好，保护板啊再差的话啊，那就没有必要，那叫绣花枕头稻草芯。电芯好，但是它售后率高。还有一个就是这些 MOS 的选择，好的电池，我们的芯片 MOS， 芯片是赛威 ，MOS 是创新微，还有一些短路保护，包括我们 PCB 板的选择 ，PCB 板好的哈要主燃板，市场上很多2-3块的兄弟也出来了。为什么有2-3块钱的东西啊？因为大铝市现在的这个做的东西真的是叫垃圾的产品啊，在全世界已经开始出名了。兄弟们刚开始做或者是正在做锂电池的兄弟们，一定不要去炒差的电芯啊，差的电芯是没有口碑的。一旦差，你的产品第一不耐用，第二售后率高，是吧？做好电芯的好处，第一比原厂的耐用啊。我们聚宝姆一直给大家强调，要做比原厂大牌的耐用。原厂用2000，咱们就用2600，用3000。原厂21700用4000，我们呢用品牌4500、5000。比原厂的耐用，那么我们做锂电池才有价值。如果你做的是，还不如原厂的，那我觉得没有必要，你直接跟他们去拿就好了。如果说你觉得你成本高，那么你兄弟们去做一些套皮啊。上期我们看到有些兄弟们在做，套皮2000的电芯，实际用放电仪放下来，这个上面写的是2000，放电仪放下来750毫安。啊，这种垃圾真的兄弟们不要做，砸自己啊，砸自己的东西千万不要做。
然后就是还有很多细节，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就是如果我们顺带把电池饿死的这个情况怎么救，一并说完。这个视频非常长，兄弟们耐心听完啊，以后就不会再问我了。然后你也是行业的头部，你也懂整个的这个怎么维修啊。如果电芯饿死了，那么比如说没有别的东西，我们可以用水平仪5伏或者是可电电源单节5伏，左右一焊给它单独救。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维修，我们很多兄弟会碰到维修，这一串一串都是好的，唯独这一串有问题。那么现在有个问题了，客户又舍不得换什么？整个的电芯。那么我们优先推荐是整个一起换，因为你单独换2个电芯的话，这一并的话，它的内阻不一致，没有用啊。到时候会压差非常大，用不了几次啊。用的工况厉害的话，有的时候3次它的压差一大，它就不充电，或者它就不耐用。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个很核心的问题，就是内阻啊，就是我们要把它老的内阻量到，比如说是17，比如说18、16。我们如果真的还是想换这2个，那么我们要去配阻，一定要配到这一组电芯基本内阻不要相差到3毫欧，超过3毫欧，它时间长了用还是不好用。还有一个问题，均衡的问题。均衡它固然好，但是兄弟们你忘了啊，做锂电池的初衷是我们的锂电池的选择问题啊，不要本末倒置。你的电芯差，想通过我们的保护板啊，通过均衡让你的这个电池更耐用，不存在的啊。只有差的电芯才会需要均衡，然后均衡它会自耗电啊，非常不好用，而且多一个功能多一个坏。所以说我们兄弟们对于锂电池这一块的认知很多都是有错误的。第一，价格；第二就是我们的产品，然后还有一些均衡的问题。今天兄弟们我在这里一并都跟大家说好了，就是做锂电池不要急于求成，我们一定要耐得住寂寞，把思路定清晰，不要做比原厂差的电芯，那么没有未来。一定要做比原厂好的电芯。客户收到以后比原厂的耐用，客户会记住你叫某某店做了某某的电池很耐用，然后兄弟不错，我也给你一个推荐给客户，然后别的他的工友看到他用的也不错，哎呦你的电池很耐用，他会推荐到你，是不是？如果你做差的，人家一装好，发现一个我的电池还没有原来买的品牌的耐用，兄弟们，那你已经失败了啊，那样子做不长久。兄弟们，我们是9保姆啊，专业做超越原厂的锂电配套这一块的，所以兄弟们做好一点的，未来会更长久，思路一定要清晰，再清晰。